很残酷啊，两类建筑企业活不过未来3年，一类是老破大，另一类是小皮包。先说老破大啊，就算央企你该破产也得破产。周能建山西电力2公司就给打了个样，法院宣布他破产那一刻开始，就有了央企施工破产的判例。以后遇到同样情况，直接抄作业就行了。未来业务不明朗的、债务压力大的、严重资不抵债的，肯定活不了。很多一级特级企业，要不是地方政绩考核硬撑着，一直帮他续命，他早就不在了。差的就是何时不考核了。所以你衡量下你企业的位置，债务多吗？未来要上的项目还多吗？第二类是小皮包公司，主要是那些老板荷包是真的，其余的啥也没有的2、3级资质小公司，专门参与公招小项目，中了标直接卖，头几天3级资质免费升2级，当时还好心大哥乐得不行了呢。是换证不考核，让你免费用1年，1年之后就按照2级考核你，见招式数量、业绩要求，勒紧裤腰带伤人吗？哎，再给你补一刀，公司法规定认缴变实缴了，就是你的注册资金，你说有1000万，来实缴一下，这招是真高啊！哎，既不影响现有的生产建设，3年左右你差不多也干完了，该结束的公司你也该结束了。大家长是真厉害啊，真佩服，佩服佩服佩服。